主料苹果一个，辅料水蜜枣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。准备苹果一个，洗净切块，放到容器里加入适量水，因为担心煮出来不好吃。我放了一个蜜枣，开火煮水沸后转小火再煮3分钟，热热的吃，很不错，味道很香，酸酸甜甜的。烹饪技巧，水煮开后再转小火煮3分钟至苹果软糯，也可以煮开后直接吃，也可以不放蜜枣，或者放点糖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